大家好，我是大龙猫，这是我电影解说的处女作，希望大家喜欢。今天给大家推荐电影是最具代表性的女性公路片之一的《末路狂花》。话不多说，让我们一起来看电影吧。影片一开始，小赛接到了陆姐从餐厅打来的电话。陆姐是在餐厅里做服务员，小赛则是一名家庭主妇。小赛和陆姐是一对好闺蜜，两人约定周末出去玩。陆姐在电话里询问小赛是否能如约一起外出度过周末，小赛却犹豫不定。陆姐一眼看穿了小赛的软弱，说：“你是不是还没问过你老公？”到了约定的时间，陆姐开着拉风的绿色雷鸟来接小赛，两人在出发前对着拍立得露出了灿烂的笑容。开车没多久，小赛掏出一把手枪，问陆姐是否愿意帮助自己保管。陆姐一阵惊讶，小赛说怕路上遇到变态，带枪可以防身。陆姐只好先让小赛把手枪放到自己的包里。开了一天的车，到了晚上，两人来到了一家酒吧喝酒放松。酒吧里，一个陌生的男人搭讪了小赛，并邀请小赛跳舞。陆姐本来想阻止，但小赛说出来玩就要开心，于是陆姐也不好说什么。几轮舞蹈下来，陆姐告诉小赛自己要去洗手间，然后他们就要继续赶路了。谁知等陆姐上完洗手间，发现小赛已经不在酒吧里，她找了一圈还是看不到小赛的身影，于是她急急忙忙赶到停车场，终于在阴暗的角落里看到了刚才和小赛跳舞的男子正在伤害小赛，准备实施暴力性侵。陆姐前来制止，但男人只是说了句滚开。下一秒，陆姐掏出手枪对准了男人的脖子，男人这时才害怕了，终于停了下来，放走了小赛。两人准备离去，但此时男人又开始辱骂他们。陆姐一怒之下就给男人来了一枪，男人当场就领了盒饭。惊慌失措的两人随即开车逃走了，两人根本不知道下一步要做什么。小赛提议可以报警，陆姐却不同意，说有很多人已经在酒吧里看到她和男子热舞，警察根本就不会相信他们。由此，两人也开始了他们的逃亡之旅。陆姐责备小赛做事不该冲动，如果不是因为她想要所谓的开心，这件事就不会发生。小赛听了很挫败，转身就离开，打电话回家，可电话始终无人接听。这时候连老公也指望不上了。陆姐则打电话给了一个叫吉米的人，电话也无人接听。另一边，警察大雄已经开始调查这起杀人案件。大雄询问了酒吧服务员小红，想打探陆姐和小赛的下落。小红却说不知道，并称他们看起来并不像凶手。一夜无眠，两人依旧在路上行驶着。两人带在身上的钱都不多。到了旅馆稍作安顿后，陆姐说要冷静想想接下来该怎么办。小赛则是哭哭啼啼，不知所措。看到小赛无助的样子，陆姐心软了。她安慰着小赛，自己会想办法。陆姐再一次打电话给吉米，从电话内容得知，吉米应该是陆姐久不联系的老相好。陆姐表示自己遇上了棘手的事情，急需要用钱。吉米关心地询问发生了什么事，但陆姐没办法如实相告。犹豫片刻之后，吉米答应陆姐会把钱借给她。陆姐告诉小赛，自己拿到钱后会去墨西哥，并让小赛给老公打电话，告诉老公自己明天晚上会回家。小赛不情愿地拨通了电话，电话那头丈夫却因为球赛输了，生气地命令小赛当晚必须回家。小赛沉默片刻，第一次反抗了丈夫的要求，挂了电话。挂完电话，小赛遇到了年轻时的布拉皮特扮演的帅小伙阿坤。阿坤自称是一名法学院的学生，想搭两人的顺风车。小赛对阿坤好感暴增，一直说服陆姐让阿坤上车。画面一转，来到了警察大雄这边。大雄已经调取了陆姐的资料，发现陆姐有一辆绿色的雷鸟。随后，大雄来到小赛家中，告诉小赛的丈夫发生的案件。丈夫则一脸不相信，说小赛是见了虫都吓了半天的人。在小赛家里，警察发现家中的手枪不见了，并采取了小赛的指纹，和案发现场的指纹一模一样。另一边，阿坤搭着顺风车跟了一路，三人来到吉米指定的取钱地点。陆姐却意外地发现吉米已经早在此等候多时。旅馆的房间里，吉米质问陆姐是不是有了新的男人，并发狂地摔坏了桌子。陆姐想夺门而去，而吉米却拦下了陆姐，看似不经意地掏出了求婚的戒指。陆姐看到戒指很是感动，但一切都回不去了。两人诉说着过往，回忆起了美好的时光，相拥而泣。自此，陆姐才知道吉米对自己真的一往情深。而另一间房间里，阿坤借着雨大而无处躲避，敲开了小赛的房门。小赛心一软，便把阿坤放了进来。两人借着酒劲谈天说地，小赛识破了阿坤的谎言。原来阿坤并不是学生，而是处于假释状态下的抢劫犯。两人越聊越起劲，然后就做了不可描述的事情。第二天一大早，吉米和陆姐在餐厅领话边，两人热情拥吻之后，吉米依依不舍地离开了陆姐，而小赛却一脸春风得意地出现，并向陆姐展示自己脖子上的吻痕。他赶忙起身跑到房间，正如他害怕的一样，吉米送来的钱全部都被阿坤卷走了。
一向主意很正的陆姐彻底崩溃了，完全六神无主。而犯了错的小赛也十分内疚，他鼓励着陆姐要重拾信心。在那一瞬间，两人的角色似乎兑换了，一向软弱、神经衰弱的小赛开始拿起主意。两人再次上路了，这次开车的是小赛，他把车停在一家杂货店门前，没有和陆姐商量，干脆利落地进了杂货店。而陆姐则是坐在副驾驶，一脸丧气。几分钟后，小赛拿着一袋钱冲出了杂货店，奔向雷鸟。原来小赛竟然拿着手枪到店里去抢劫了。当小赛的丈夫和警察们坐在一起，看到这段监控录像的时候，都惊讶了。这还是他认识的那个胆小懦弱的小赛吗？监控录像里，根据阿坤的经验，小赛拿着枪指挥着店员行动，一副经验老道的样子。被小赛的惊人之举而感染的陆姐似乎不再沉沦，毕竟他们现在有钱了。然而新的麻烦马上就来了。因为抢劫而失败再次被抓的阿坤，在警察大雄的逼问下，终于说出了两人的下落，并告诉大雄他们打算跑路到墨西哥。大雄抓着阿坤的脖子，斥责他如果不是因为他偷了钱，两个女人根本不会去抢劫。另一边，陆姐让小赛打电话回家探探口风。电话铃声一响，小赛的丈夫接起电话，用一种极度热情的口吻只说了一句 “hello”， 小赛就挂了电话，沮丧地对陆姐说：“他全部都知道了。”陆姐再次回拨电话，让小赛的丈夫把电话交给了警察。当警察大雄说“你跑去墨西哥也没用”时，陆姐气得挂了电话，并责备肯定是小赛对阿坤说了行程。阿坤把行程告诉了警方，这下连墨西哥也去不成了。两人迷茫地开了一路，从白天到晚上，风不停地从他们脸上拂过，四周的山景延绵不绝，似乎看不到尽头。开着开着，小赛就睡着了。陆姐将车停在路旁，走向远方，目不转睛地看着远方的晨曦，直到东方的朝霞渐渐升了起来。这时，小赛来到陆姐的身旁，关心着她。陆姐笑着说没事。两人再回到车上，小赛问陆姐之前是不是也在德州被强暴过，所以当初死活不肯从德州经过去墨西哥。这句话触碰到了陆姐痛苦的过往，她停下车要求小赛再也不要提起此事。小赛识相地闭了嘴。看到这才明白陆姐为什么看到小赛被欺负时如此气愤，并在对方侮辱女性言论下一枪崩了对方。而警察大雄估计也看到陆姐的过往，所以一直不想陆姐越陷越深。炎热的公路上，两人再次遇到之前就遇到的卡车司机。卡车司机多次朝二人做出下流的动作，陆姐一踩油门超过了这个歧视女性的司机，也为之后的剧情埋下了伏笔。两人继续开着，却因为超速被一辆警车盯上。警察要求陆姐跟自己回到警车上。就在警察想通过无线电报告总部的时候，小赛不知何时已经拿着手枪对准警察的脑门。这一段小赛简直逆袭了，智商在线，不仅成功解救了陆姐，让陆姐碰坏了无线通讯，还将警察反锁在后备箱里，为他们的逃脱争取了时间。来到休息站，陆姐再次致电警察大雄。大雄希望陆姐能回头是岸，并说自己知道为什么陆姐会逃走，言下之意就是表示知道陆姐的过往。可陆姐不为所动，大雄只好无奈地表示，那你们将会被指控谋杀，是死是活你们自己选。听到这，陆姐挂了电话，在她心里似乎已经做出了选择。两人再次上路，他们心里很清楚，留给他们这样自由自在驰骋在天地间的机会不多了。两人幻想着在海边能喝着美酒，改名换姓，住在乡下，过着自由自在无忧无虑的日子。很快，两人在路上再次遇到了之前的油罐卡车司机，司机依旧对他们做着粗鄙的手势。两人这次终于按耐不住了，决定好好教训他一番。司机美滋滋地走下车，还以为自己中大奖了。然而陆姐和小赛一连串的质问让司机无法回嘴。陆姐希望司机能够对自己的所作所为道歉，但司机只觉得眼前的两人是神经病。见到司机无动于衷，陆姐便开枪打爆了卡车的轮胎。司机怒不可遏，变本加厉地辱骂二人。于是乎，陆姐和小赛会心的一对眼，举起手中的枪对准油罐扫射。一瞬间，油罐车爆炸了，火花漫天飞舞。这一刻也象征着陆姐和小赛终于不再屈服于男权之下。两人看着浓烟滚滚和司机满地打滚的样子，好不痛快。一扫之前的沉闷和不快，狠狠地为自己出了口气。很快，两人遭到警方大规模的围剿。经过一番追逐，陆姐用精湛的车技躲过了追捕。开着开着，他们来到了大峡谷前。就在他们以为成功甩脱警方时，一辆直升机突然从峡谷里升起来，里面就坐着警察大雄。而在他们身后，不知何时，警方已经追了上来，狙击手也准备好，把枪口对准了二人。警方朝二人喊话，让他们立刻交出枪。此时只有两条路可以走了，要么束手就擒，要么抗争到底。陆姐选择了后者。
此时小蔡对陆杰说，要一直走下去，不要停。他看着前方的大峡谷，若有所思。陆杰问小蔡是否想清楚了，小蔡坚定地点了点头。其实在电影的后半段，小蔡的性格有了很大的变化，从懦弱不敢表达自己的想法到无所畏惧，都和一路上的经历息息相关。两人百感交集地看着彼此，深情相拥。然后陆杰踩下油门，飞向了大峡谷。也许在飞向大峡谷的那一瞬间，两人终于摆脱了束缚，飞向了自由。该电影拍于上个世纪90年代，讽刺了女性处于社会弱势地位的现状。有人觉得如果一开始就自首的话，两人的结局会不一样。但陆杰和小蔡的每一次选择，都是这个社会对女性的不公促成的。小蔡的丈夫常年对自己的妻子态度冷漠，酒吧男和阿坤、卡车司机一次又一次地把两人推向了深渊。虽然说吉米是一个重情义的伴侣，只可惜陆杰早年的遭遇让他再也无法过上正常人的生活，而大雄的努力在当时的环境和制度下也都是徒劳。这自由平等的路永远是那么令人向往，尽管一路上荆棘不断，但至少在我身边的你也是一样的无畏勇敢。